今天不做饭，带你们去打个卡，以牛蛙做主题，装修风格时尚潮流，站在门口就能闻到它的香味，很适合姐妹打卡拍照，朋友聚餐。这个品牌全国有280个门店，光南宁就有3家，有点厉害呢。美女你好，这边就是扫码做点餐哦，如果你有什么需求的话，可以直接在后面做，谢谢你上个茶水哦。他们家的牛蛙居然有12种口味，这只牛蛙死得值得呀！来份他们的招牌紫苏味，重庆豆花味，来一个炭烤牛蛙，来一个吧。我点了一个紫苏口味的，还有一个重庆豆花口味的，那开吃。这个蛙踢足球的吧，紫苏味的话它那个香味，紫苏的香味非常重，但是重庆豆花味的话它就是更麻一点点，我比较喜欢吃麻的。我紫苏上面这个招牌，所以说紫苏的话就我的花衬衫。吃牛蛙的话呢，就千万不要穿白色过来。这牛蛙口感的话就比较滑嫩，然后又有一点轻微的有嚼劲，好肥硕的肉。最后再来个冰粉。我们刚刚来的时候就是店面一个人都没有，平常的话这里面人就特别多嘛，然后我们就是为了防止订不到位置，今天是星期四，一大早7-8点，然后就赶过来了。但现在开始人已经开始慢慢变多了。不过说实在话，我觉得他们家这家店的服务确实还可以，然后服务员就很热情，主要是小姐姐长得好看的。整体装修的话，刚刚你们也看到，这里面的话就很适合那种年轻人吧，有点蒸汽朋克的风格。要是说不看他们家的名字，光从外表上一进来，我以为这是什么蹦迪场所，你知道吧？来试试他们家的烤牛蛙。它表面上撒了一层那个辣椒粉跟孜然吧，烧烤标配。烤牛蛙的话，它的它会更有嚼劲一些，它比这个干锅的它更怎么说劲道。没错，就是这个人，就是他。他算是我们这里非常挑食，很多忌口的东西他都不吃。他刚来的时候他说啊，怎么今天拍牛蛙呀？人家不吃娃娃，下次可比谁都香。男人呢，他每一只蛙都是踢过足球的蛙，非常的肥硕。我好熟悉呀。这米饭吗？麻辣鲜香，好吃是好吃，为什么杯还没有？